我是若千寻，龙族公主，生下来便是千尊万贵。嫁给心爱的男人那天，我好开心啊！但是我的丈夫却有一个异性好兄弟。哦天，你糕点的味道更甜，我更喜欢你的糕点。你吃我剩下的那份吧。哎呀，你们不许乱叫了，谁不知道我和傲天只是好兄弟啊？傲天，我给你擦擦汗，你们再乱叫，我可真的要生气了。你为什么总是要针对雪蜜？我说了，雪蜜只是我的好兄弟。好兄弟，你们一起练比翼双飞剑，一起吃一块糕点，你是我的丈夫，却总是把我排在最后。在你眼里，到底我算什么？天界众人，我让你尝，你慢慢尝。你不是口口声声说我是内尊贵吗？那我便打到你求饶，打断你几根肋骨，划划你的脸，教你什么叫别人的东西不要妄想。别走，我不是故意的。石傲天，借我去者，昨日之日不可违。我是一个公主，公主自有公主的信仰。我是爱你，但绝不可失去自己的自尊。一个新婚妻子，一个异性知己，天界战神，你选哪个？我是若千寻，龙族公主。今日是我的新婚，我才知我丈夫有个异性好兄弟，他们在一起执手舞剑，共饮一杯酒，而我仿佛是个外来人。傲天，女人如衣服，兄弟如手足。不过我可不是你娇滴滴的妻子，战死沙场是我的宿命，你不用管我。石傲天，你记住，男女有别，我的男人不可以有异性兄弟。雪蜜她就是个纯义了，没女生这些弯弯绕绕的心思，心机也是为救我留下。别闹了。我闹？是啊，每一次他的心急发作，你都得去陪他，哪怕是我的生辰，甚至是我的大婚，这救命之恩你是还不清吗？我选雪蜜。我和他，你果然又一次选择了他。你有没有很喜欢过一个人？很喜欢，很喜欢，你拼尽全力来到他的身侧，却是遍体鳞伤，满目疮痍。傲天，他有护心灵，受伤了也可修复的。千寻，哥哥来救你！这个狗东西，幸亏千寻有块护心灵。真当我龙族没人？天界战神，傲天，雪蜜，唉，我们这么多年兄弟情谊，昨夜我心急发作，新婚夜你竟只知道陪你那娇滴滴的妻子。放肆！本宫还未穿衣，未经允许，竟敢擅闯私府。傲天，好兄弟之间还避什么嫌啊？你知道的，我性格就是大大咧咧的，素日里我们就差光着一起洗澡了。你上半身哪个伤口不是我亲手包的？糟糕，公主殿下肯定又吃醋了。昨夜雪蜜心急发作，我本欲去寻她，你却给我下药洞房，如今更要当着本君的面伤本君的人。他是你的人？是。哼，那我也告诉你，你我既拜过高堂，你是我的，谁也不能染指。你不知廉耻。世间转过多少流龙陵，我一个金尊玉贵的公主，怎么就落了个不知廉耻呢？若非龙族全眼干枯，公主不必和亲天界。水晶球承载了您新婚夜与殿下花好气血，已送回龙泉，可保龙族全眼3年不枯。龙族与天族是朋友，也是至恒，全眼干枯关系万千龙族生息，绝不可告知天界。可您真的很喜欢他，傲天哥哥。来呀，快来一起玩呀！小不点，我才不喜欢你这种动不动就哭的女孩子。这是你最爱的清晨莲口酥，我为你做的。夫人真是贤良淑德。身为主帅，将士们还在议事，我怎能擅自吃食？好了好了，知道了。几个将领的我也做了些，分发下去了。也许前几日
是我过分了些。傲天，你糕点的味道更甜，我更喜欢你的糕点。你吃我剩下的那份吧。你喜欢啊？下次别让千寻多做些。不会太麻烦嫂子吧？不会，她乐意的。吃糕点，干脆谁也别吃。你发什么公主脾气？哦，没什么，糕点是我辛辛苦苦做的，我想摔就摔。太过分了！公主为你学着洗手做羹汤，手心被烫的全都是水泡。我没让她做，但她不可对寻觅过分。这就受不了了，还有更过分的呢。畜生就是畜生，老是觊觎别人的东西。你想要，本公主赏你了。夫妻本是一体，寻觅是我的兄弟，也该是你的。畜生，你这等身份也配和我称兄道弟？嫂子真会指桑骂槐，不像我直肠子，学不会你这一套。脑袋笨就回去回炉重造，而不是沾沾自喜。我了解傲天，傲天是拿嫂子当自己人，所以才让你做糕点给我这个外人。今日当着众将领的面，嫂子不给傲天面子，傲天以后如何预想？傲天喜欢穿黑色，他不爱笑，不爱吃甜食，他是个武痴。他娶了你，自然会尽义务好好对你。嫂子只要别想东想西的，天天想着爱不爱的，一定会和傲天白头到老的。所以，娶我对你来说只是义务。是，为了两族和平。你也觉得他就那么了解你，比我这个妻子更了解你？是，寻觅很了解我。哎呀，嫂子，你就别计较来计较去的。我和傲天太多年了，你怎么连我的醋都吃啊？所以你也觉得是我计较？没错。嫂子，我都听烦了，就吃醋情情爱爱那些事儿，嫂子就不能识大体些？所以你也觉得我不识大体？没错。身为你的妻子，我不想自己的丈夫和别人同吃一份食物，同喝一杯酒，便是小气。求丈夫独一份的宠爱，是错的吗？可你不该伤害其他人。我伤害谁了？寻觅，在你眼中，你的这个好兄弟比我这个妻子更重要。你娶我干什么？你怎么不去娶你这个好兄弟？嫂子怎么就生气上了？滚！你少碰我！救命！寻觅，时间转过多少流年？龙族公主过分，寻觅好歹是我们的好兄弟。向寻觅妹子道歉，不要以为你是龙族公主就了不起，嫁入天宫就是天宫的人。向寻觅认错。龙族公主就是了不起，绝不。十二天要我向寻觅道歉，我不肯。那几日，天宫之女支起了一场绵绵的大雨，我和十二天的距离明明那么近，却又好像那么远。隔着狼妖漫回，我站在那儿，眼睁睁地看着十二天一遍遍从我身侧冷漠走过。我们聊聊，能不能不要再冷战了？我受不了了。你对寻觅如此过分，可他还在一心为你说话，你应当好好反思一下自己。走了走了，傲天，我们去练剑了。对了，那套剑法叫什么啊？叫比翼双飞剑。比翼双飞，比翼双飞，这剑法的名字真是好听。这只是剑法的名字，你又在阴阳怪气什么吧？军营里只有她一个女人，我只能和她练，你为什么老在纠结这些啊？你呀，就是不会照顾自己。快来，我给你擦擦身子。嫂子，你怎么还不走吗？我要带傲天回去换衣服了。你要一起来吗？稍晚回军营，把军帽送上。我还不知道你，早就准备好了。别求什么？哎呀，快走吧，傲天！我多想大声呼喊，让他不要走，可我怕极了他说我斤斤计较，说我娇滴滴。原来爱一个人，原是卑微到了骨子里。公主淋雨咳嗽了，就别去冷风底下站着了。我很久没见他了，我想去看看他。这就是传说中的比翼双飞剑，传说要一男一女心意相通才能练。太过分了，他们俩简直不成敌手。我们走吧。嫂子，嫂子，我们只认可你这个嫂子，你可是和我们将军出生入死过啊。这种话不许再说。
我已娶妻。哎呀，你们不许乱叫了！谁不知道我和傲天只是好兄弟啊？傲天，我给你擦擦汗。你们再乱叫，我可真的要生气了。龙族公主就是娇滴滴，都快要生气了，不像我们寻觅嫂子那么大气，开得起玩笑。若千寻，你斗不过我，是应该声嘶力竭，还是气急败坏？或者和泼妇一样，把他们狠狠分开，再狠狠打一顿。就在这一刻，我转身离开。或许我没有那么爱他，爱到失去体面，失去身为公主的骄傲。公主最近对殿下似乎冷淡了许多。我在想，为了一个不爱自己的男人，值不值得一次次放下自己的尊严？公主曾不止一次说过，在这世间你最爱他了。天界为什么要送我下来陪你这个病样子？对不起，小哥哥，我生病了。你和我家三弟一样，看起来都身体不好。龙王爹爹说，你陪我200年就可以了。200年以后，要是你不喜欢我，就和天帝拒绝这门婚事。我才不喜欢你这种动不动就哭的女孩。我只是太孤单了。100年来，虽然他还是那副已病的样子，可我知道，每一次发病，他都彻夜不眠地守在我身边。三姐有人说我是病秧子，他会替我去揍那些闲言碎语的人，嘴上嫌弃我跟着他，却总是悄悄回头，怕我摔倒，傲娇地背着我回家。嫁他，有为两族和平，有为群演的干部，也有我喜欢他的私心。公主决定放下了。是，我是一名公主，亲人疼我不是为了让我自轻自贱，龙宫万千宠爱，那是为了让我有身为女儿的矜持与尊贵。往后余生，弃我去者，昨日之日不可留。他不爱我，不是他的错，而我也将不再卑微祈求他的目光，自由地行于天地之间。最近夫人都没有来送莲子酥吗？公主最近转了性子，再也不来给殿下送糕点、鲜汤，也不来替殿下整理书房里的被褥了，似乎是对殿下心如咫尺。就那么容易放弃了？啊，人呢，就是贱。老三，你告诉我，为什么我现在胸口闷闷的？你动心了？不可能，我不喜欢这种类型的女生。会不会你早已习惯了他对你的好？会不会天长地久，你早已悄悄动心了？你习惯了他对你的百依百顺，以为他永远不会离开，可真当他离开那一日，你又无法接受。夫君，你处理完公事回来了，我这就去给你热汤。好。傲天哥哥，其实我很喜欢你。我对你并无男女之情。你是要为了那个女人舍弃我吗？当年为了救你留下的心机，你打算怎么还？听说嫂子有一块护心鳞片，此鳞片可医顽疾，起死回生。妹妹觊觎已久。哼，你也配？好大的脸，这是公主的陪嫁之物，你凭什么染指？陪嫁，陪嫁。既然是陪嫁，你的东西自然就是傲天的，傲天的东西嘛，也就是我的。对了，昨夜傲天醉酒，我可是陪了他一夜呢。你放心，以后我会一点点的抢走的。这巴掌赏你的。你重新认识一下，我若千寻，龙族公主，千娇万贵，凭着身份就可以碾压你100遍。我和傲天只是兄弟情谊，我不会破坏你们的感情的。你是尊贵的公主，我父亲早就为了天界战死，我不像你，没有任何靠山。娘家太过分了，公主了不起啊！我们仙界遗孤，闭嘴！乌合之众。交出护心灵，寻觅没有靠山，我就是他的靠山。他比不上拥有亲人族人的万千疼爱，但是他的父亲为守护天界战死，我便会保护他。十二天，你脸可真大，你要我的嫁妆给其他女人，我是你的妻子，可我好像一次都没有享受过来自你的偏袒。我只是站在公允的角度，既你错了，又怎么得到我的偏袒？是我错了，
知错就好。护心灵给我。错您。昊天，嫂子方才说护心灵龙族有千千万万片，可他就是宁愿给狗，也不愿给我。大屁，护心灵分明只有一片。他冤枉我，我没有说过这种话。你住嘴！我知道我的存在影响了嫂子和你的感情，我选择退出。只要我死了，你和嫂子就能白头偕老。我爱你，从来都是坦坦荡荡，没耍过阴谋诡计。我信你，你别冲动。你永远都在信他，一次次演戏你不累吗？你要死就去死啊！我一定跟你风光大葬。嫂子说，神秘的父母卑贱不堪，是魔界的细作奸细，为天界战死是活该。还说玄秘下界注定要成为孤儿，是玄秘自知无法和嫂子比，有家人的宠爱，高贵的身份，可玄秘的父亲也是为了保护天界战死的英豪，玄秘绝不能让父亲受辱。是啊，我们都听到了。族公主欺人太甚，对寻觅仙子冷嘲热讽。为什么他们都在人云亦云？这就是我费力维持的两族和平。石傲天，我再问你一次，你信我还是信他？千寻，别再胡闹了。这些日子是我忽略了你，我认真思考过我的问题是我不对，但是寻觅他是无辜的。说来说去，你还是觉得我在胡闹。好，那我有仇报仇，有怨报怨。打断你的第一个肋骨，是告诉你少觊觎我的嫁妆护心灵；打断你的第二个肋骨，是告诉你不是什么人都可以冤枉的。是我千寻公然殴打天界阴魂遗孤，影响恶劣，你们龙族简直就是无法无天。哼，打了吗？我可没见到。寻觅断了12条肋骨，脸肿得和猪头一样，这叫没打。反正我没看到。少他妈和天界废话！我还没说我妹妹被气到在床上3天下不来床了呢，你妹妹只是被气到。你妹妹断胳膊断腿断肋骨了吗？你妹妹简直就是泼妇刁民！我还没说你们天界呢，我妹妹好端端的一个淑女，看到虫子都不敢踩，看到鸡都不敢杀，给你们逼得都开始动手打人了。我好好的反思一下自己。此事事关天界为严，龙族是欲与天界开战吗？过了，上升到两族关系不好收场。好，若要罚，便罚本调。我也愿意为舍妹受罚。一样，该挨便挨鞭，总不能让小妹受刑。手胸苦春冬，只温润情自浓。龙族公主若千寻，自请与天界二殿下石傲天和离。千寻，三思啊！不可，你会死的，你的身体需要。千寻，泉眼，你就是那泉。哥哥，千寻不孝，爱上一个不该爱的人，可千寻要脸，绝不会让哥哥亲人们因为我这自私的爱情受辱。即使护心灵没有拿到，我也会用其他东西补偿你。伤好后，我们无需再见。可我没有护心灵，我为你受的心情无法痊愈，你怎么忍心抛下我？够了，殿下，龙族公主自请和离，和离书送来了。什么？好像有什么东西要失去了，心慌的厉害。若千寻，你凭什么要和我和离？你曾说过你我婚姻是龙族天界所定，谁也不能和离。你可知我自小身体孱弱，本只能养在深海龙宫。合婚书从天界送来的那一天，我好开心啊！父皇艰辛为我寻来一块护心灵，我在护心灵7夕49日的锥心之痛下，才拥有了走出龙宫的资格，光明正大来到你的身侧。我不知护心灵是这种作用。是。你什么都不知，石傲天，我一次次安慰自己，你只是直男，你只是不解风情，你只是看不清寻觅玩的那些手段，你只是一次次的选择不相信我罢了。所以这一次，我放过你了。别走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事到如今，我不在乎了，都不在乎了。石傲天，我们一别两宽。我的爱让你有无时无刻别将我不得已困在其中。我看见他像一阵迁徙的风一往而去，背影没有留恋。他看向我的目光无悲无喜，他的爱来势汹汹，他的恨也干脆利落。我的心好痛的厉害，好像失去了生命中最重要的东西。千寻，你要坚持住。大哥，够了！你应当知道，我本就是泉眼，龙族泉眼即将干枯了。明明有第二条选择的。
只要你和石傲天成婚，生下你们的孩子，你便可以用自己的精血和孩子的一滴精血融合，化成泉眼，你便不用死。哥，够了，我努力过了。新婚夜我用我与他换好的精血，保了泉眼3年不枯。我原以为只要我努力，这3年里他总会喜欢上我。既然他没有，我也绝不会卑微的祈求他。我只是不明白，他口口声声说我叫弟弟，不喜欢我这样的女孩子，可我也只是对他叫弟弟。我们龙族不需要牺牲妹妹来拯救。妹妹一点都不叫弟弟，妹妹比任何人都知道承担公主的责任。还有2年时间，大哥二哥，我想忘记他，开心快乐的活着，给我一颗忘情丹。很好，一颗忘情丹断了一切，100年相思皆成灰。从此，我只想为自己而活。大哥，2年后真的要让千寻化作泉眼牺牲吗？他石傲天说我千寻交上，可千寻未嫁他，为他是护心灵锥心之痛。他说千寻不知寻你懂事，可我千寻生来便知自己是泉眼牺牲的命运，依旧如花般向阳而生。石傲天，你该付出代价。3声声响，听声音是从龙宫那边传来的。龙族公主以身化泉眼，为拯救龙族万千生灵，香消玉殒。不可能的，他走之前还好好的。是情丝，你的情丝被另外一个人缝住了。你我当然愿意，可我不愿看到你从龙族回来，提起若千寻嘴角的笑意。我总有一秘法，会从心口拉出金丝长线，缝世间万物，我这就缝住你们对龙族公主的情谊。你要快点活，不然我会难过死。没人可以欺负他。小不点，100年时光，你一定要早些好起来，我会娶你的。是我弄丢了。干什么？你别脏到龙宫的地。我来祭奠我的娘子。滚出去！快来龙宫！龙宫没有人欢迎你。老二老三，够了。我喜欢的女孩，明知自己生来是泉眼的命运，却还是乐观向阳而生。她努力生存，努力爱人，承受起一族公主的责任，却从不含苦。千寻，是我不该，我不该忘了我爱你的情谊，不该说你叫弟弟，是我错了。傲天，他已经死了，我们走吧，你会被龙族打死的。我欠你一命，你为我耗损修为是真，从此捞下心机是真，这一刀还清你我的情谊。若我死去，只求葬在千寻身侧，你不必来祭拜。若我活着，你我形同陌路，情义两无。天，这一刀你用了10分的力，你是不想活了？很想我来陪你。大哥，二哥，三哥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咋办？玩脱了。大哥，谁知道他会自尽啊？大哥，你说话啊！大哥，这个人死了吗？吃下那颗忘情丹，千寻便变成了这个模样。千寻，你说有个人若犯下很多很多错误，但是他后悔了，他不惜用命去偿还，我们该不该去原谅他？我不知道。二哥错了，二哥从小便很笨，10以内加减法都不会。但是二哥爱上一个人是一辈子，即便知道你们设计，他知道千寻没死，还甘愿以死谢罪。他将毕生修为、骨血、精气练成了归虚之力，他受尽千刀万剐之痛，求得北极之北仙人，
让归墟之灵融入他的意识，可替你化为神，守护龙族。小千寻，你会活下去的，好好的替他活下去。后来呢？后来呢？哎呦，恋恋情深啊！后来，那龙族公主拿了归墟之灵恢复了记忆，我那二哥被那龙族公主一滴泪给唤醒。只是，他将自己意识融入了归墟之灵中，也不知是不是悔恨太过，反而忘却了一切。那千寻最后也没说全部原谅二殿下吗？这很难评啊，换我也很纠结。所以这次龙族公主点名让二殿下去龙宫守卫3000年，是为了报复。换我的话，反正这1年我受的委屈，我得让你用3000年来还。幸亏本殿聪慧，从不犯错。你打我干什么？茶，泡冷了，给我重新泡。这会儿茶热了。哼，我让你泡茶，茶叶要是单数，你泡的是双数。这回子是双数了。是啊，茶叶是双数了，可你该死的2只眼睛为什么不同颜色？看到就心烦。等我干什么？狗东西，我气还没出完呢。我与公主无冤无仇。无冤无仇？动起你的狗脑，给我好好想想，做错事一死了之。你死了了不起，你死了，我就该原谅你。做梦吧你！泡茶。又被打了。该新年公主为救龙宫，以身化泉眼，龙鳞受损，日常只能以小孩模样生存，灵气低弱便会时常结巴，出龙宫更是会元气大损，是男人逃不了责任。该死的石无寒，到底为什么要我来龙宫？堂堂天界战神，每天在这里做最低贱的杂活。你扫地都扫不干净，欺人太甚，是可忍，孰不可忍？我看到1根1毫米的头发丝了，这头发丝是蓝色的，分明是你方才走过来自己掉下来的。让你顶嘴，有本事滚回天宫，有骨气就滚！为什么他打我，我还是舍不得还手？我好贱啊！我不滚，贱不贱？我乐意。你让我滚我就滚，你让我来我就来，我面子往哪搁啊？狗玩意儿，扫干净，晚上饭你别吃了。今晚这就是你的窝窝头。我是天界战神，公主说了，吃完窝窝头去洗毛子。再说一遍，我是天界战神。你是天界战神，别眼巴巴的守在龙宫。我去洗茅厕了。快刷吧。好冷。糟糕，龙元受损。千寻，这次我一定会守住你。归墟之灵耗尽了我的精血，也让我失去了一切关于你的记忆。千寻，如果折磨我是你报复的方式，我甘之如饴。人世浮沉，生死总有常轮。心存宽仁，相遇同一小命，只怕残忍，多情伤痴情人。这狗东西怎么睡我旁边？你醒了，再睡会儿。狗东西，谁准你碰我的？糟糕，每晚私底下给千寻渡真气，遭到反噬了。你怎么了？我装得像吗？要不明日别让我去扫茅厕了，我好歹是天界战神。10、2、1，你给我去死吧！连打几个喷嚏，又怎么？大哥，不好了不好了！10号天又被打得鼻青脸肿，在外面罚跪呢。几百年了，
300年了，小妹打算折磨他到几时啊？我其实已经有点不忍心了。今生挨打的理由竟然是吃饭没用左手吃。不急不急，岁月漫长，还有千千万万，他们一个愿打一个愿挨。就和大哥和那位一样嘛。